到底发生了什么呀？是呀是呀，我们等这个故事等了好久。别急别急，羊年勇士要等朋友们都做好才能出场呢。现在安可还在等一个好朋友呢。哈，他到了。漂泊者哥哥。哈，安可终于又见到你了。刚才安可还在想你会不会来，还让黑咩白咩去看看。当然是想和你玩，想让你也来听安可讲故事啦。之前来荆州的时候，安可都没有多少时间和你玩，大家当时都可忙了。不过这次可不一样，这次安可放假了。当然啦，黑海岸很好的，毕竟就连忙个不停的秋水叔叔都有假放。好不容易放个假，安可就和秋水说要来荆州找朋友们玩，但他躺在椅子上说：“我可太忙了，作为大人，我每天有300件事要想，没工夫带你来。”大人可真是辛苦啊，没时间讲故事，也没时间听故事。没办法啦，安可只好自己带着故事和秋水的钱包来了。我要向大家好好介绍你，虽然有的人已经认识你了。大家快来，我来隆重介绍，这是漂泊者，他可是守护了荆州的大英雄。就是那个大英雄，安可有说过，你嘿哈两下就把那什么大才相都打败了，好厉害。那大英雄也来听故事吗？安可的故事可有意思了，上次还讲了个变成乌的大灰狼的故事。那听起来是秋水。还讲了金眼睛猫猫和灰羽毛小鸟的故事。这听起来是我和泱泱。哼哼，安可的故事很多吧，这次安可还带来了新故事。今天要讲的是羊面勇士的故事，在故事里会有很多冒险，你一定喜欢。冒险最有意思啦！那么，一起来听安可的故事吧。要是大哥哥喜欢听故事的话，也许就能到安可的故事里去玩了。你说是吧，杨咩？咩！到故事里去，这是一种安可式的比喻吗？那要去听听看吗？先去座位上吧，我给你留了个专座。等大家都坐好，故事就开始啦。开始讲故事啦。早就做好了，今天还是讲灰羽毛小鸟的故事吗？不是哦，这次要讲的是羊咩勇士努力去实现愿望的故事。故事发生在充满无限想象的羊咩王国里，据说
在羊绵王国的城堡最深处，有一扇能够实现愿望的大门。要想通过这扇大门，得先迈过重重阻碍。但就算如此，无数勇士还是踏上旅途，毕竟每个人都有想要实现的愿望。在旅途开始之前，白面仙子询问每一位踏上旅途的勇士，要是通过了那扇传说中的大门，你会得到无数金钱和荣誉，还能收获许多难以忘怀的回忆。那你会为了什么愿望而踏上旅途，开始冒险呢？如果是我的话，我想要好多好多钱，这样就能买到吃不完的星星酥。哼，我就不一样了，我要获得好多好多荣誉，变得有名，让大家看到我的时候都能喊出我的名字。那你呢？你看上去非常勇敢，是想要金钱还是想要名誉美？啊，这就是大人的选择吗？你们看，每个人的愿望都不一样，所以每个人的旅途都不同。而在这些人里，有一个小小的羊面勇士，当人们问起他的愿望时，他说：我才不需要什么金钱，也不需要荣誉美。这让羊面仙子非常疑惑，仙子这样询问：如果你不要金钱，也不要荣誉，那为什么要冒险去愿望的大门呗？我只有一个愿望，我想见到自己的家人。仙子了解了小小勇士的愿望，她为小小的勇士指点方向。我知道了，那就相信我的故事，和你的朋友一起闭上眼睛吧，小小的勇士们。你们睁开眼睛的时候，全新的冒险就会开始。等我们一起把故事写完，愿望就一定能实现。那么，羊面勇士的好朋友，要闭上眼睛，一起来一场冒险吗？安可是在叫我吗？过去看看吧。看样子你应该是新来的吧？你也是来寻找愿望门的吧？愿望门？看来我在安可的故事里。先回答他吧。太好了，我们可以一起。我也有需要实现的愿望。你第一次过来，是不是觉得这里很陌生？这里是羊绵王国，藏着很多很多羊绵，连云朵都是羊绵状的哦。你走运了，我非常熟悉这里，可以给你当导游。好，我们一起走吧。之前白面仙子和我说，只要沿着这里一直走，我们就能抵达终点了。到时候我一定要让他告诉我们宝物藏在哪儿。只是个普通的箱子吗？哎，要小心哦，这里是很多羊。故事发生的起点，
当故事足够长的时候，这条路也会变得很长很长，还会出现断桥什么的。但这次只讲开头，所以应该很快就会到终点了。空中战场时间，嘿，一些小惊喜呗。好多怪物啊，我们快打败他们吧。这些怪物吓死了没？这是白面仙子，他胆子不大，但人挺好，可以给我们指路。他居然有个完整的设定。你们想要找到愿望门没？只要从这里出去，找到三样宝物就好了没？对，第一样是勇气之宝剑，想要获得它就要不怕路上的所有困难，要小心哦。第二样是信念之盾牌，这个有点麻烦，你得坚定信念，找遍每一个角落才行。最后是希望的花冠，它要有很多很多种花组成，这花冠能够反映人的想法，永不凋零，永远开放。当你们找到这些宝物的时候，就能够打开实现愿望的大门了。好，知道了宝物的线索，阳面勇士的冒险也要正式开始了。现在我们只需要穿过这扇大门回到现实就好。谢谢你了，白面仙子。没关系，要是以后还遇到了什么难题，还可以来这里找答案。拜拜面。是安可找到的。啊，大哥哥，你从阳面王国回来啦。那是阳面故事的起点，黑面白面的故乡。有黑面白面帮忙，安可就能邀请朋友们进去看看。但也不是谁都能进去，有的人觉得这些故事是假的，他们并不存在，阳面王国也不欢迎他们。但你不一样，你是安可的好朋友，又那么认真听安可讲故事，安可就想给你一个惊喜。想我们一起冒险，配合完美。安可很喜欢这个故事，在这个故事里，阳面勇士和他的朋友一起克服了好多好多困难，就像刚才的你和我一样。妈妈说过，只要相信，故事就会给人力量，所以每次想到这些故事的时候，安可都觉得心里暖融融的。刚才安可就想把这份暖融融的感觉分享给你，想让你也开开心心的，因为安可很喜欢和你一起玩，一起冒险。之前来荆州的时候，大家总是在忙，但现在是安可的假期。大哥哥好不好奇阳面勇士之后的故事呀？要是好奇的话，就加入安可的阳面冒险小队吧，我们一起继续冒险，找到故事的结局。做队长，安可做副队长吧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执行阳面分队的第一个任务，来听听大家对故事的看法吧。
这个故事应该让人感到温暖才好，它不仅仅是安可一个人的故事呢。知道了听众们是怎样想的，就知道接下来故事要怎么发展了。毕竟有了掌声，剧演才会返场嘛。好，我想想。啊，你看，那个女孩一个人在那边，不知道她喜不喜欢这个故事。走，我们去问问。在这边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小莹。小莹，安可记住了，这是漂泊者，他是我们扬灭小队的队长。我知道。你们好，你们是来问对故事的看法吗？正好，我有些问题想问。你问吧，安可一定解答。好，我想问，要是能找到那三样宝物，就能实现愿望了，对吧？嗯，故事里是这样说的。那请你们看看这个。让我看看，这居然还是木头做的，看起来是个灯塔，这还有个大石头。这究竟是哪里？安可看不出来。好厉害呀！你是把荆州都跑遍了吗？这上面还圈出了一块，还有个宝剑的标志。啊，这不会是藏宝图吧？上面画着的这个会不会就是那把勇气之宝剑呀？安可知道，故事里扬灭勇士会拿到一张藏宝图。这张地图你是在哪里发现的呢？这是妈妈留给我的，这张地图是我和妈妈的约定。以前妈妈带我去看过一个舞剧，我记得剧里的主角想要实现愿望，所以在扬灭仙子的帮助下一直寻找着传说中的宝物，就和你们讲的故事一样。看完后我总是问妈妈，是不是真的有能实现愿望的宝物啊，还一直想要去找。但是妈妈好忙，她是一名守关夜归，经常要执行任务，没有时间陪我去。不过有一天，妈妈给了我这张藏宝图，说是白冥仙子给她的，里面记载了宝物的位置。那天妈妈跟我说，等她回来后，就和我一起去寻找这些宝藏。到时候，不管遇到什么困难都不用害怕，因为找到宝藏后，就能实现愿望了。她还让我先想想，到那时候，最想要实现的是什么愿望。我当时想了好多好多愿望，我想吃好多好多星星酥，还想要好多好多新玩具，但现在我的愿望就只有一个，我想再见到妈妈一次，我有好多话想对她说。大人们都说妈妈去很远的地方执行任务了，但我感觉他们有些事情瞒着我。我知道妈妈不会回来了，但我还是想见妈妈一面。然后我就想到了妈妈的藏宝图，我和爸爸说过藏宝图的事，但爸爸只是抱着我，什么话也没说。可当我听到你们的故事，我就在想，要是那是真的，也许
那我们一起去找找看吧。安可明白，大人们会说很多安慰的话，这些话不坏，但听起来总是痒痒的。以前安可也听过很多这样的话，所以能分辨什么是真的，什么是假的。像这张藏宝图，安可知道这一定不是假的。真的吗？嗯，相信安可。既然这是妈妈留下来的藏宝图，那就应该去找找看。而且，其实我和漂泊者也在找这个故事的结局。现在结局的线索就送上门来了。队长，我们去找找看吧。那么，冒险小队现在出发，目标是找到传说中的三件宝物。不过，我对荆州不熟，小莹有去过那里吗？去过的。以前妈妈会带我去那里玩，但她说过附近偶尔会有残像出没，一定不要一个人跑过去。所以，她才想要陪你一起过去。那我们一起去就好了，走吧，现在就出发。英雄变身，按照藏宝图说的，宝剑应该就藏在这附近。这里有好多乌卡卡，他们是在聚会吗？可怕。嗯，别担心，有我和大哥哥呢。你还不知道吧，羊面勇士以前也遇到了比自己强百倍的大怪猫，他害怕得一直发抖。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，但他一步也没有后退过，因为他的朋友们就在身后，所以他必须战斗。就像现在，要是被这点怪物吓到，那可太不像个勇者了。那我们速战速决吧，安可。交给我吧。大红莲环，停！绝勇洞天，英雄变身。我们还打过更厉害的，这才哪到哪，大哥哥你说是吧？再大的怪也不怕。我们快看看是不是真的有宝剑吧，那里是不是有个什么机关，要把什么东西放进去，但是有点高，我和小莹都够不到。我来吧，看上去是需要把藏宝图放进去。羊面故事里没有吗？毕竟是冒险嘛，总会有剧本中没有的小插曲出现啦。好高啊！之前妈妈带我玩的攀爬游戏还没这么高，不往下看就没那么害怕了，很简单的。
室中的那把能够切开一切的宝剑吗？是能够劈山碎石的勇气之宝剑。啊，居然是木头做的，这里还缺了一小块。啊，这里还有一封信，快看看里面写了什么呀。我亲爱的小小勇士，相信你已经拿到第一件宝物了吧。现在你肯定在想，这宝剑看起来也太普通了，这样普通的木剑怎么会是传说中的勇气之宝剑呢？先别急着失望，想想你寻找宝剑的过程。在你来的路上，是不是遇到了很多困难？脚下的海浪看起来那么高，而头顶的宝箱看起来那么远。但是，你还是向上攀登，一步一步走到这里，这就是你对勇气的回答。而这把看起来普通的木剑，就是你勇气的证明。上面就是这样写的，安可怎么知道的？杨咩故事里也出现过这段话。嗯，接下来呢？这封信有提到下一个宝物的线索吗？我们还有两件宝物没找到呢。啊，有的，上面写着，小小的勇士，冒险可不会在这里就停止。想要实现愿望，光有勇气还不够，低头看，而那象征着信念的盾牌就埋藏在你目光所及之处。每一块看上去不一样的沙地里都可能埋藏着宝物，也可能什么都不会有。沙地是指那里吧？那我们去看看吧，接下来就是沙地寻宝游戏啦。飞喽！啊！勇敢的冒险者们终于走到了沙滩，在这片茫茫的沙海上，他们要寻找传说中的信念之盾牌。据说这个盾牌考验着冒险者们的心，只有最坚定的勇者才能找到。好，劲头十足，我们可以分头去找，小莹负责左边，安可负责右边，中间的部分就交给大哥哥吧。要是找到什么特别的东西，就拿到我这里来，我们一起看看。好的。让我也瞧瞧。这个也不是，只是一些普通的贝壳，看上去也不是盾牌呢。虽然安可非常肯定，但哥哥觉得实现愿望的大门真的存在吗？安可也这样说，但我总是在想，会不会就只是个故事呢？其实看到那把剑的时候，我就觉得这可能就是妈妈留给我的一场游戏。那些大人都说现实中不存在什么实现愿望的大门，那只是一个故事。之前安可说过，只要相信故事里发生的那些事情就是真实存在的，在确认结果之前，不妨先继续找找看。我明白了，谢谢你。
那我继续找盾牌了，不知道它到底被藏在哪里。哥哥怎么样？你找到盾牌了吗？安可也还没找到。刚才小樱还问我，这个盾牌真的存在吗？大哥哥觉得呢？你和安可想的一样呢。因为那张藏宝图是小樱的妈妈留给他的，安可觉得他的妈妈一定是希望他能实现自己的愿望，才给了他那张藏宝图，所以盾牌一定是存在的。安可要继续找找看了。找到了，这应该就是信念之盾牌。还有一封信，收起来给安可他们看看吧。大哥哥怎么样？你找到盾牌了吗？好厉害，看来找东西还得看你。我去找小莹过来吧。你们看，这应该就是故事里所说的盾牌了。这也是木头做的，但看起来很精致呢。配合那把勇气之宝剑，一定能让勇者所向披靡。那位打造盾牌的人肯定很了不起吧？想必里面会有花冠的线索。小莹，快看看信里写了什么。好，我来看看。这上面写着，再次恭喜你，我的小小勇士。即使努力过后仍一无所获，你也没有放弃寻找。这面信念之盾牌就是你应得的嘉奖。在未来，当你感到迷茫的时候，不妨想想这次旅行的意义吧。藏在我们心中那坚定的信念，会带领我们穿过迷雾，看见希望之光。而接下来，我会告诉你有关希望之花冠的线索，请带上小小的心愿，到我们约定的小花田去吧。小花田，约定的花田啊，原来如此。我想我知道那个地方，大家可以陪我去吗？那太好了，安可当然要去。大哥哥，我们出发啦。这里了，这里光秃秃的，什么都没有。现在确实是这样，但之前这里开着很多鸢尾花。这里是妈妈的小花田，她很喜欢花，她不忙的时候总是种很多。她走之前还把这片小花田交给我，说等她回来了
要和我一起来看，所以我每天都来给这些花浇水，希望它们能开得更久一点。但这些花的花期很短，最后还是都凋谢枯萎了。爸爸说，别伤心，这是生命流转的自然规律。我当然知道，只是总会想起和妈妈的约定。我真的好想好想她。我现在都知道了，这个盾牌和剑都是妈妈留给我的宝物，还有这里，妈妈是想用那些花和我一起编一顶花冠吧。小莹，安可，漂泊者，谢谢你们。其实之前看到爸爸拿着地图时难过的样子，我就感觉到妈妈她留下这份藏宝图，可能只是想和我玩一个游戏，就像大人们说的那样，实现愿望的大门果然是不存在的吧。我可能真的再也见不到他了，我不能再和他说话，不能告诉他我长大了。但是妈妈一定是想要给我一个惊喜，让我开心。我还是很开心，因为我们一起把妈妈留下来的宝物都找到了，这把剑和这面盾牌我会一直好好保存的。而这次冒险就在这里结束吧，谢谢你们，安可，漂泊者。队长都还没宣布冒险结束，你怎么就要先走了？不过算了算了，今天的冒险就到这里吧，安可也要好好想想。你不是问过我扬名勇士冒险故事的结局吗？虽然陪你找宝物的旅途结束了，但扬名小队的冒险还要继续呀。那些故事安可还没有讲完呢。这样吧，明天下午的时候，小莹愿意来这里听安可讲故事吗？明天就在这里吗？你要是想见证扬名小队的冒险，就过来听听看，可不要缺席。好的，那明天再见了，安可，漂泊者。明天再见了，小莹。哥哥，你觉得就这样结束的话，算是个好结局吗？毕竟小莹拿到了她妈妈留给她的宝物，如果这是故事，就应该会这样结束。小小的勇士终于获得了妈妈留下的宝物，理解了妈妈的用心，但安可还是觉得缺了什么。因为在这个结局里，最后他并没有见到实现愿望的大门，就像扬名勇士的故事一样。你觉得扬名勇士最后实现自己的愿望了吗？如果实现了的话，扬名勇士就能见到自己的家人了。他经历了那么丰富那么有意思的旅途，一定有好多好多话想要对自己的家人说。但其实扬名勇士的故事没有结局。大哥哥记得最开始小莹在给我们藏宝图的时候有提到一个舞剧吗？小莹说那场舞剧讲了什么她早就忘了，她只知道舞剧的主角为了实现自己的愿望，一直在寻找着传说中神奇的宝物。当我听到他说这句话的时候，我就知道那张藏宝图所指的并不是扬名勇士的宝剑，而是小莹的妈妈留给他的礼物。要不要猜猜看为什么安可会知道？
那场舞剧讲的就是仰面勇士的故事，安可记得里面的每一个细节，因为那个舞剧是妈妈送给安可的礼物。大哥哥，安可现在就把这个故事讲给你听。这次的故事里没有那些有趣的冒险，也没有那些恐怖的怪物，它并不发生在很久以前，也不发生在很遥远的地方，它发生在一个小房间里。一个小女孩每天晚上都要和妈妈一起玩角色扮演游戏。女孩扮演着仰面勇士，她和妈妈一起创造了一个又一个关于勇气、信念和希望的故事。它也发生在一个剧团里，一个小女孩每天坐在剧院的舞台之下，幕布拉开，音乐响起，她看着妈妈从搭建背景板开始，将仰面王国从故事里搬到现实的舞台上。从此，仰面王国开始一点一点构建，仰面勇士也开始了自己的冒险。小小的仰面勇士努力攀登上最高的山峰，去寻找那传说中最锋利的、能够劈山碎石的宝剑。那其实是为了记录小女孩的勇敢。她爬上云梯，帮妈妈拿下高处的工具。小小的仰面勇士又认真寻找过每一块浅滩，他仔细寻找，只为了找到那能抵御风暴的、充满信念的盾牌。这其实是小女孩翻遍家里的每一个角落，去找晚饭时妈妈藏起的莓果糖。妈妈把她的这些生活都记录下来，于是仰面王国的世界越来越大，仰面勇士的故事也越来越长。舞剧在一座又一座城市上演，妈妈的身体却越来越差。直到剧演最后一场，仰面勇士本将要摘得那希望的花冠，但幕布拉开时已经无人能够鼓掌。妈妈本来说，当巡回剧演最后一场的掌声响起时，她要抱着我到舞台上许下愿望。但那场剧演还没完成，妈妈就病倒了。我好害怕，为了让妈妈好起来，我想了好多办法。我在纸上写了好多我每天要完成的事。当时我想，只要我和故事里的主角一样，每天做个乖孩子，妈妈就能恢复健康。但妈妈的病还是越来越重，我的努力没有让她好起来，那扇能实现愿望的大门也始终没有出现。当时安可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但妈妈让我坐在她的床边，把那些故事一篇一篇讲给她听。于是我和她讲黑面勇士，讲白面仙子，讲很多很多。每到这时候，妈妈就非常开心。而黑面白面也是这时候从故事里走出来，陪伴在安可身边。妈妈说，他们是生活的延伸，这些故事会一直陪伴着安可。而在妈妈离开后，安可就要作为仰面勇士去经历自己的冒险了。
不管是在孤儿院还是到黑海岸，安可都把自己遇到的事好好记下来，因为只要听到这些故事，妈妈就会知道安可又经历了什么冒险，认识了哪些朋友。再后来，安可就想续写妈妈没完成的那个扬名勇士的故事，这个故事和最开始不太一样了。扬名勇士有了自己的朋友，他要和自己的朋友一起冒险，去寻找那个愿望门。因为只有找到那扇愿望门，他才能把所有的故事讲给自己的妈妈听，才能问妈妈自己做得好不好。所以他说他有好多话想要说给妈妈听。安可也是这样，也有好多好多话，好多好多故事想让妈妈听听看。那个时候安可确实想到了自己，想到了扬名勇士。虽然扬名勇士的故事没有结局，但小莹的故事会不会不一样？她是不是可以实现自己的愿望，见到妈妈呢？可最后小莹说，冒险都结束了，故事只是故事。虽然她说自己非常开心，说自己已经满足了，但安可看到了他的表情，他看起来好难过，好难过。安可知道这样的感觉，就像以前，安可不管做什么，妈妈的病都不会好起来。只有在安可讲故事的时候，妈妈才会那样开心。是妈妈让安可感受到故事的力量。于是当安可独自踏上旅途时，黑咩白咩穿过幻想的帷幔来到了安可身边。所以安可才和小莹说，冒险不会就这样结束。我希望这个故事能继续下去，能有个更完满的结局。这个故事写完，但是我们该怎么做呢？我没有办法把小莹的妈妈找回来，毕竟现实中确实没有只要通过了就能够实现愿望的大门。故事里我记得白咩说过，如果在现实中遇到了解决不了的事，可以回到扬咩王国去找。安可也说过，实现愿望的大门就藏在那里，不是吗？而且你也一直想要写完扬名勇士的故事吧。那这场冒险最后的舞台就选在扬名王国吧。安可明白了，我可以邀请你和小莹到扬名王国去，和我扬名勇士一起来一次真正的冒险。但是扬名王国可不是随便就能去的。毕竟只有相信扬名王国的人才能到那里去。那我们就编一顶花冠送给他，告诉他冒险还没结束吧。我记得那顶花冠汇聚了无数种类的花，能反映人的想法，永不凋零，永远开放。这样的花冠要怎么做出来呢？懂花的朋友，哈，维里奈姐姐。对呀，维里奈姐姐那么喜欢花，她
他是花朵的好朋友，我们一起去找他问问吧。波折啊，还有安可，你们好呀。今天是过来看花的吗？要等等哦，这些花还有点害羞。维里奈姐姐，我们想知道怎样才能编出希望之花冠。希望之花冠？我明白了，你们是想帮小莹完成妈妈留下的故事，实现她的愿望，但我也不知道要怎样才能做出这样的花冠。按故事里的说法，这顶花冠需要汇聚许多种类的花，能够反映人的想法，还要永不凋零，永远开放。要让花反映人的想法，我能想到的就比如水灯花，这种花在晚上会发出微光，路过的人会需要它来指引方向。或是傲寒钟，这种花会开在冰天雪地里，要是在寒冷的冬天看到它，肯定会感到高兴。还可以是云露，因为它很甜蜜，想到它的时候就会想到甜丝丝的糖果。但这些花的花期各不相同，要编织在同一个花冠上实在困难，更别说还要它们永不凋零，永远开放。哦，是呀，记得之前维里奈姐姐给大哥哥变出了一朵黑花呢。那还是不一样的哦，用功名利变出的花只是普通的造物，轻轻一挥就消散了，这和生命可不一样。生命都有自己的历程，从盛开到枯萎，每一刻都在记录着自己的感受。感受？哎，安可知道了，虽然我们没办法编织出故事里那样的花冠，但是可以用感受编织成自己的花冠呀。嗯，就是把感受编织进花冠里。以前我和妈妈一起做花冠的时候，她总会让我去挑选自己喜欢的花。如果开心，我就会拿上红亮亮的花朵，因为看上去心里都暖融融的。不开心的话，我就会去拿蓝色的花，这时候花朵的种类就不是很重要了，大家注重的就是当时的感受嘛。用这样的花编织成花冠送给小莹，把我们想要实现愿望的想法告诉她。啊，我明白了，把自己的感受编织进花冠里，这样一来就能传达自己的心意了。嗯，就是这样，大哥哥，我们去找能表达自己感受的花吧。当他看到花冠时，就会知道冒险小队的故事还在继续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能一起进入阳明王国，说不定就能实现愿望了。那我也来帮忙吧。你们收集完，可以把那些花朵拿给我，我来把它们编织成花冠。好，谢谢维里奈姐姐。那我们去找啦。要是找到了代表自己感受的花，就交给我吧。
怎么样？你们找到自己想要的花了吗？这束花粉粉的，在选择这束花的时候，你心情一定很愉快吧？还有这些，这是安可选的。安可选了好多花呀，都代表着什么呀？看，像这朵花金灿灿的，颜色和大哥哥的眼睛好像。安可选了看起来能代表大家的花，如果把它们编织在一起，就能代表我们阳面小分队的冒险了。很特别的寓意呢，将这些花编织成花冠一定非常好看。嗯，还有维里奈姐姐，可不可以在花冠这里空出一块来呀？空出一块是留给小莹的，因为我们不知道代表着小莹感受的花是怎么样的，所以要给她空出一个位置来，让她决定要不要将自己的感受放上去。我明白了，接下来就交给我吧。谢谢维丽奈姐姐。大哥哥，等花冠做好了，我们就能去和小莹讲故事了。约定的时间是明天下午，别忘了。英雄变身，
时，安可也才准备好。你看这个简易小舞台，这是我和黑咩白咩一起搭的，是不是非常棒？白咩说，这毕竟是我们一起搭的大作，当然好看啦。但这只是我们用来讲故事的小舞台，我想试试妈妈讲故事的方法。毕竟羊咩勇士最开始是妈妈和我一起讲的故事嘛，而且这样一来，故事或许就更生动了。不过也不知道小莹今天会不会来，毕竟昨天也只是口头约定一下。安可，漂泊者，久等了。谢谢。好啦好啦，这样一来，我们羊咩探险小分队的成员都到齐啦。现在准备好听故事了吗？准备好了。这个舞台是？这就是舞剧的小戏台。在这小小的舞台上，羊咩勇士的冒险就要拉开序幕了。你们还记得之前的冒险进行到哪里了吗？我记得羊咩勇士想要去寻找三件宝物，但不知道他有没有找到。没错，羊咩勇士要出发去寻找三件宝物。这次他当然也不是一个人去冒险，而是和朋友们一起攀登上最高的山峰。这山峰好高好高，底下又有奔腾的海浪，他好几次将要摔下，但都被朋友们拉起。最终他获得了传说中的勇气之宝剑，接着他又认真找过每一块浅滩，浅滩实在是太大太大，他只能找到一些小小的贝壳，但朋友们帮助了他，最终他们找到了那信念之盾牌。接下来就要去寻找花冠了。他找到了吗？没有，他走到传说中最美的花海，却发现花海中的花朵都已经干枯，无论在哪儿，他都找不到那代表着希望的花冠。那和我们一样。但是朋友们想要为他续写这场冒险，朋友们寻来很多很多花，将自己的感受编织进花冠里。粉色的花是希望他看到就会开心，蓝色的花是希望他不害怕一切困难。这顶花冠汇聚着朋友们对冒险不同的感受和情感，朋友们把这顶花冠送给他。这就是故事里的花冠。朋友看到花冠的时候这样评价：这花冠并不完整，缺少了最重要的一朵。小莹，这个花冠里缺少了代表你的感受和愿望的花。我的感受，我知道了，这里缺少了一株鸢尾花。我一直想让妈妈看见她种下的鸢尾花盛开，但那些鸢尾花已经枯萎了。要是可以呢？可以。要是我们能找到鸢尾花，能找到实现愿望的大门，小莹会想要继续冒险吗？我当然想。但现实中不是没有这样的大门吗？这只是一个故事。去故事里。没错，因为故事可不仅仅是故事哦。当你相信故事，故事就真的存在。就像现在，朋友们的感受汇聚在花冠中，慢慢变成了一扇大门。这扇大门会一直通往羊咩王国的最深处，在那里鸢尾花也在继续开放。那么要相信它，便继续冒险吗？我愿意相信。太好了，那我们出发。
的天空，这里就是阳明王国吗？那大哥哥和我就当这次冒险的向导吧。这次的故事比之前要长很多，看起来也会有些之前没遇到的机关，还可能会遇到一些新怪物，而实现愿望的大门应该就在这里最深处。队长，快确认这次行动的目标吧。嗯，我想要找到那扇愿望门，然后见到妈妈。那我们快出发吧。哎，好像过不去。别担心，看下面那个台子，我们能飞过去。这里有机关，安可知道怎么办？小时候和妈妈一起玩过，只要让这些图案和墙壁上的图案一样，就可以打开隐藏的大门了。在阳明勇士的故事里，这可是重要的机关。门开了。我们快过去吧。看这些气流，我们能飞上去了。好像飞到头了，好有趣。等见到妈妈了，我要和她说这件事。那我们赶紧找找出口吧。又是这样的机关。啊，我知道了。先找找附近有没有提示看。哇，真厉害，一下就解开了机关。好多怪物。但这拦不住我们。我也不怕，我有妈妈留给我的最最锋利的宝剑。看我的杨开秀，烧起来喽！别靠近安可！我不拉开，真狠啊！气流声，我们回去看看。你又要飞了吗？哈，又可以飞了。时间，
常发生的事，这意味着阳面王国的故事在发生变化，但勇士们不会被这点事情打倒的。提示，安可的空中侦察时间。勇士们终于要闯过所有的关卡，那希望的花朵就在这扇门之后。也许这扇门就是那代表愿望的大门，是曾经所有想要实现愿望的勇士都渴望通过的地方。而现在，阳面勇士一行就将知道门后藏着什么怪物或者宝藏。大家准备好了吗？我准备好了，马上就能见到妈妈了。好，那我们推开门，现在出发。这些咕咕河豚又怎么能拦住目标坚定的勇士们呢？勇士此刻感受不到一丝害怕，他们高举着勇气之宝剑，那宝剑的锋芒划破怪物高大的身躯，怪物横劈过来，却被勇士的盾牌挡下。此刻，勇士充满了必胜的信念，那信念将能抵挡住一切风暴。势如蛟龙，绝顶洞天。退后，该我先砍了。状态绝佳。
就是妈妈最喜欢的鸢尾花，好想让她也看见。那我们来许愿吧。你们看，因为感受到了勇士真诚的许愿，故事终于走到了结局。小小勇士终于实现了自己的愿望，他要把自己的思念都说给妈妈听。妈妈，我有好多好多话想要对你说，还有很多很多故事想要讲给你听。这是一个非常幸福的故事。还会有更多的。就这样，小小的勇士们实现了自己的愿望，为这个冒险故事画上了一个圆满的句号。勇士见到了自己的妈妈，将自己所有的故事、所有的话都讲给妈妈听。而勇士们的旅途也不会在这里停止，接下来的路还很长很长。博者，真的真的非常感谢，我见到了他，我和他说了好多好多话，我告诉他我一直在想他，我找到了他留下的宝物，还认识了你们，我真的没想到自己真的还能再见到他，所以我想把这个交给你们。是的，我知道你们以后还有好多好多冒险，所以希望这顶花冠可以陪伴你们。我想先回去把这个故事告诉爸爸，要把妈妈和我说的话告诉他，所以要和你们说再见了。要把我们的故事讲给更多人听哦。我会的，那再见了。大哥哥，又到了听众反馈环节，你觉得这是一个好故事吗？嘿嘿，安可非常喜欢这个结局。杨咩勇士终于实现了自己的愿望，他把自己所有的故事都讲给妈妈听了。他和妈妈说，自己走过了很长很长的路，认识了很好很好的朋友。他和朋友一起去冒险，和他一起打败拦路的怪物。他和你一起去寻找宝剑、盾牌，一起去编织希望的花冠。我们一起走过了好多地方，以后还要一起去更多地方，一起冒险，
一起写很多故事，这些故事是生活的延伸，他们非常幸福的故事，妈妈也是这样说的。是呀，之前安可每次讲起阳明勇士的故事的时候，都没想过会有一个这样的结局。现在这个结局安可非常满意。阳明勇士寻找宝藏的故事宣布完结，假期也要结束，该回黑海岸了。毕竟黑海岸可是很忙的嘛。没关系，虽然这个故事结束了，但下次见面安可会准备一个全新的冒险。我们一起，还是你做队长，要不要和安可拉个勾勾？我们要一起写下很多很多故事，拉勾勾，100年，不会变。我们约定好了，以后也要一起冒险，一起写故事。我们约定好了，以后也要一起冒险，一起写故事。造型不错。